圣经怎么做，我想告诉你，你就会看到神怎么样来祝福你，在你生命中来成就奇妙的作为。阿门吗？跟你旁边人说你是得胜的，阿门。所以求主祝福我们，我们都要得胜。今天特别要跟你分享，彼得说：“主，如果是你，请叫我从水面上走到。”我们都要像谁一样？都要像彼得，我们都要像主一样。我想特别进来看到2011年的计划。如果你每一年你都随便乱写，丢在旁边，拿到厕所或者擤鼻涕，我跟你讲，我也不会怪你，因为我们以前也曾经都是如此。因为我们觉得这一切都是得靠自己努力，写不写又有什么差别呢？可是我要告诉你，如果你开始写下来，圣经的的确确告诉你，他是一个有目标和有意向的上帝，阿们吗？我们连耶稣降生的时间和地点都是经过特别的安排和设计的，你就知道神是很在意你手中所写的计划和目标的，阿们吗？跟你旁边的说，神在意你所在意的事，阿们。我们刚刚听到的见证有很多，等一下你会听到不一样的见证。我想求主祝福你，神在意你所在意的事，就像有些事你只是心里面想一下，但是你却要知道，虽然我只是想一下，可是神却在意你所想到的事情。你要很清楚的知道为什么神要祝福我。简单的再带你做一次祷，再告诉你一次。加拉太书第3章告诉我们，加拉太书第3章告诉我们，我们是亚伯拉罕的，我们是亚伯拉罕的。你要大声的回答我，我们是亚伯拉罕的，我们是亚伯拉罕的。上礼拜我已经提醒你，这礼拜再次提醒你，为什么神必须得祝福你？因为神跟亚伯拉罕立了盟约，这个盟约就像我们兄弟滴血到碗里面喝血一样，歃血为盟。上帝用他的方式跟亚伯拉罕立约，所以亚伯拉罕世世代代的子孙都要被他所祝福。亚伯拉罕可以过世，可是神没有过世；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可以过世，可是神没有过世。只要属于亚伯拉罕的后裔，都要被神所自己来带领、保护和祝福。阿们吗？所以求主祝福你，你要看见这件事情。2011年，我鼓励你要把它写下来。等一下你还会再听到一些见证。我特别要请你看一下约翰一书5章14节，圣经告诉我们什么？我们一起来读好吗？预备起，我们旨意，我们大声来读，预备起，我们。求什么？如果你真的愿意照他的旨意来求，我想告诉你，神乐意在他的旨意里面完成你的祷告。阿们吗？雅各书第4章第2节告诉我们，他说我们得不着是因为我们。很多人很在意前半段的圣经，因为雅各书第4章第2节的前半段告诉我们说什么？他说你们求也得不着，是因为你们妄求。可是后半段有讲，你们得不着是因为你们不求。你知道很多时候神把恩典给我们，魏肯生。如果你知道这个圣经的你知道这个圣经学者魏肯生曾经写了一本书，他里面讲到那个例子，我想你们当中很多人你都知道。他讲到有一天有人被带到天堂去，结果到了天堂去之后，他经过了一个门，结果他就想要进去看。那个天使告诉他说：“你不要进去看。”他说：“上面明明写我的名字，我为什么不能进去看？”他说：“你不要进去看。”可是这个人坚持要进去。你知道后来发生的事情是什么？他进去之后，看到架子上面都是放什么？都是放他曾经想过的一些想要的礼物。他就发现到上面还标日期。魏肯生在写这个见证的时候，我相信在某一个程度上，他明白神的作为。因为这上面的礼物都是他没有开口向神祷告的东西，或者他只是偶尔想一想，却不真的想要去拿的东西，而这些礼物全部都放在架子上，他的悔恨非常的明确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怎么样你也放不回来。我只想告诉你，请你在神的面前清楚的向上帝来祷告，得着神所赐给你的恩典。同意的，请你说。跟你前后着的说，我要成为属灵新族类，真门徒全得胜。阿门，阿门。我们都要成为属灵的新族类，真门徒全得胜。在接下来的1年里面，我希望你能够抓到我要跟你分享的信息的真意。你知道，在像彼得一样的这个过程里面，很清楚的告诉我们，希伯来书第4章第16节，他也告诉我们一段话。希伯来书4章16节说什么？所以我们只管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宝座前，为要得连续蒙恩惠，做随时的帮助。他说到，我们只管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宝座前，我们只管坦然无惧，我们只管坦然无惧。我们再看前一段圣经，好，前段圣经约翰一书5章14节告诉我们，这是我们向他所存坦然
我们有的时候害怕向神多要，可是你知道，我也很害怕你根本就没有向神开口。我们神要我们坦然无惧的向他来祷告，所以你清楚的看到希伯来书4章16节，我们只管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的宝座前，我们要得连续蒙恩惠，做随时的帮助。我们随时都可以到神的宝座面前。我希望能够了解你是孩子。我很喜欢曾经有一个牧者讲那个见证，你知道，即使今天这是美国的总统，我今天在开会，当然会有很多种形式。可是这个形式的过程里面，如果他真的要进到房间里面去，你觉得这个孩子需不需要敲爸爸房间的门？要不要敲门？敲门。可是有时候如果真的年纪不大，还很小，开了门就闯进去，进得去进不去？进得去，因为你是孩子，门口的警卫也会让你进去。你知道，因为你是他的孩子。我想求主祝福你，你要很清楚的知道我们的身份，你就能够坦然无惧的向神来祷告和祈求。阿门吗？跟你旁边人说，这个经文是为你写的。阿门。告诉我们若照他的旨意求什么，他对你的旨意是什么？他对你的旨意是恩典。他对你的旨意是昌盛。我有的时候心里面觉得很奇怪，但是我也鼓励你来祷告，因为我们有的时候常常在苦难之中，可是我们真的不想来祷告。我很想告诉你，可是圣经却告诉我们，如果我们照他的旨意求，也就是说，即使你在苦难和患难当中，我也鼓励你，你要开始向神来祷告，不要只是坐在那里等着恩典和神迹发生。阿门吗？所以求神来帮助我们。接下来的经文4世纪里面，我用这段圣经要跟你来简单的分享。4世纪说什么呢？耶和华，你跟我一起来读好吗？看得到的就大声来读，预备起。耶和华对基甸说：跟随你的人过多，我不能将米甸人交在他们手中，免得以色列人向我夸大说，是我们自己的手救了我们。好，因为米甸人欺负以色列人，所以他们决定要集合起来攻打。上帝就呼召这个人叫做基甸，然后就起来带着部队来打仗。结果基甸就说：我们一起来打仗。结果有多少人集合呢？7章第3节告诉我们有多少人集合？22000人。上帝却说这22000人太多，那所以呢，请你叫一些人回去。结果基甸就讲了，7章第3节就说：你哪会惊？凡胆怯惧怕的，你就可以离开。结果剩下多少人？回去多少人？回去12000，剩10000。啊，如果你是基甸，你会不会害怕？我已经很害怕了。敌人多少？我悄悄的告诉你。敌人呢，总共有多少人呢？请你跟我来看第8章第10节，敌人光是被杀的部分人数是多少？12万。你知道他集合22000，上帝说：“安利雄追，这样子不能彰显我的荣耀。”所以请你叫一些回去。这一叫我一回去，结果回去他想说可能回去不多嘛，对不对？结果没想到一回去12000，还超过1/2。上帝还说这样还太多。第7章第7节中间就不读了。上帝说这样太多，你带他们到河边去喝水。他们去喝水的时候，有人就把头砰就埋进去一直喝水，有人就把水拿起来，然后在那边喝水。结果上帝说，把水挖起来的喝的人，你把他留下来，剩下叫他回去。基甸就心里想，10000已经不多了，啊，那还剩多少？还剩多少？不好意思，又回去了9700人，最后剩多少？300人。如果你是基甸，我告诉你，这场仗你能打，我就请你吃饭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想告诉你，在神凡事都能。阿门吗？跟你旁边的说，在神凡事都能。阿门。你去祷告，因为神告诉我们你应该要祷告。刚刚智利在分享的那个例子见证里面，其实有一件很有趣的事情是什么？他讲到，他说林芳家里面的那个钱，其实如果你有机会跟他一起聊，你就知道有些财物不是他们家里面愿意分出来给他的。但是你知道，如果你愿意在神的面前按着神的话做，神能不能够释放的应该属于你？阿门吗？神能不能够释放的应该属于我的？你不要管什么。很多人会问说，牧师，你知不知道我现在的工作是什么？有些人会问，你知不知道我的收入是什么？你知道我现在面对的环境是什么？祷告就有用吗？是。好，阿门。祷告就有用。我这礼拜特别，我刚刚在跟要做见证的人在分享，有一些的时候我就在讲，你知道我在上个礼拜我就在跟一个牧师在聊，这个牧师就后来就反正我们有事情会联络，他就讲一件事情，他要在他的教会里面开爱情的先修班、婚姻成长课程，结果就决定公布之后呢，结果一直到开课截止报名前都没有什么人报名。
还有人问牧师说，牧师这样比较不好看哎，要不要我也来报名一下，把人数凑满可以开课这样子。牧师他听了很难过，也很生气。他说到底是拜托你们来上，还是我们都应该要成长的？结果这个牧师就跑到学校里面去，就到一个大学里面去，他就心里面祷告，他说神给他一句话叫做7000个未曾向巴黎屈膝的人，他就站在广场里面就开始喊：我奉耶稣的名告诉你们，在这学校里面未曾向巴黎屈膝的这7000个人，他们都要出来。笑了。可是你知道，他宣告完，他就去贴了几张，然后到布告栏去贴一贴。你知道这个广场里面就开始喊完之后回去，隔天晚上报名截止额满。你知道，在神有的时候你和我并不明白神要怎么做，可是我们很多时候却没有站出来，要为我们应当得着的恩惠向我们的环境来说话，阿们吗？我求主祝福你。所以我那天我们在跟燕文在上受洗课程的时候，我们看燕文很高大，对吧？燕文几公分？你可以站出来一下，对不对？燕文几公分？来到这边来。你知道150啊？你知道如果今天燕文站在这里，我们亲爱的秀山啊站在这里，你知道秀山今天如果面对敌人，我要很清楚让你看清楚这个画面。向着我，如果我是他的敌人啊，对不对？秀山面对的敌人，到底能够面对多大的敌人？到底能够面对多大的敌人？秀山是不是我的对手？不知道，对不对？可是体型来讲，应该没有办法，对吧？可是你知道秀山到底可以打败多大的对手？如果燕文在后面手叉腰，很生气的看着我，你现在一点都不生气。很生气的看着我，对，请问你，秀山到底能不能打败我？我们常常，我们可能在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，我们跟上帝说：上帝，你知不知道我的工作？上帝，你知不知道我的环境？上帝，你知不知道我的存款？上帝，你知不知道我的学历？上帝，你知不知道我的困难？上帝，你知不知道到底搞不得清楚？可是我想，上帝可能会问你：你知不知道我是上帝？你知道秀山到底能打败多大的敌人？他能打败的敌人的高度，根基于谁的高度？神的高度，根基于燕文的高度。也就是说，他的对手，他到底能够打败多少对手，是看燕文的高度。因为当秀山一出手，燕文要不要出手？要出手。我们常常没有办法去明白，我们常常把我们的环境和我们很多的事情看得太大，以至于我们会觉得完全不可能，也没有办法。可是如果你知道秀山如果今天要真的跟我对打，如果燕文就是来帮他的，燕文也要出手，最后他能够打赢的敌人是根据他的高度。我要求主祝福你，我认识耶稣，属灵的新族类是一个什么样的族类？是一个真实在神面前依靠上帝的那个族类。阿门吗？是真正愿意把事情交托给神，上帝按照我无法度啦，按不过你有法度，比倒位，比后边嘛，比顶悬。我无法度，我什么人法度？后边迄个有法度，因为我靠的是我的主耶稣，我依靠的是我的主，阿门吗？我们看环境，我如果是他的环境是太大，可是如果我想告诉你，如果他真的依靠他，我想告诉你，如果我们真的依靠神，属灵新主任真的要告诉你的，并不只是一个在神的面前有圣灵的人而已，而是真实依靠圣灵，能够完全得胜的人。我们给他们掌声鼓励好吗？哈利路亚！我有一天在上课程，其实我自己在教冠冕理财，我自己也会遇到很多的挫折和软弱。可是我想告诉你，真正的得胜不是因为我已经100分，真正的得胜是我虽然知道我还没有完全得胜，可是我知道我所依靠的主是值得依靠的主，阿门吗？而且他在我的生命中持续的来工作，阿门。所以我有一天在冠冕理财的研习会里面，我就觉得很有趣一件事情，有一个人就出来讲话，这个讲的话真的是如雷贯耳，把我吓了一跳。他就讲了一句话，他说我们在理财的时候，我们都觉得投资一定有风险，对不对？尤其这是基金广告里面最后一句话，投资一定有风险，所以请你谨慎理财。
那个人开宗明义出来讲理财的时候，他就讲一句话，他说：“是谁告诉你投资一定有风险？”